知晓的小蜜桃序曲。从前，从前，在树林中诞生了一个 KTV 国小。
手往后伸出，准备接下神圣的一棒时，上神下一棒拿起飞了出去。竟然是如此的不知感恩，懂得珍惜。
是我。接力吧，嗨，王二，喵。我现在要把你们放在最干净的角落，不管是以前还是以后，你们都会是我的最爱。